找我打扫垃圾。拍个垃圾短剧装什么呀？我以前还是男主呢。好好的反派，好好的小青梅不要，非得去添一个绿茶，最后家破人亡了吧？成人家男主正道路上的绊脚石了吧？切，垃圾短剧，毁我青春！呸！我操，这道具做得好！亮啊！明轩哥哥，你怎么了？你在跟我说话？明轩哥哥，你别开玩笑，我是月儿啊！别是刚才摔了一跤，把脑子摔坏了。墨渊师妹，你就别管他了。依我看呀，他就是怕测试出来自己是个废物，所以装晕啊。就是啊，不是说他是掌门干儿子吗？还吹牛说是什么剑道天才，怎么现在资质大会都不敢上了？资质大会？资质大会？不是吧？这种事儿还真能落我头上了？贼老铁不带这么玩的！肃静！今日资质大会，所有弟子必须参加。资质卓绝者可入宗门，成为核心弟子。黄明轩，速速测试，不要耽误时间。明轩哥哥，快去测试吧，有人相信你。霍明轩，我上辈子敬你爱你，你却舍弃我抛弃我，最后还连累了我爹。幸得老天怜悯，给了我重生的机会，能让我亲手了结了你这夫亲薄情的狗男人。我操！我好像听见他的心声了。明轩哥哥，我知道你心里有顾虑，但是月儿相信你，去吧去吧，等你共鸣出神剑之后，就会原形毕露，到时候我就有你光明正大的杀。妹，我还没准备好，等会儿啊！天爷呀，这女人还真是两面三刀啊！狗男人，我就知道平时那些体贴的样子都是装的，现在居然埋怨起我两面三刀了。系统正在链接中，主人对不起，由于刚刚故障，导致我现在才接上你。你赶紧跟我说，我到底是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啊？宿主，你现在处在一本名为《至尊剑主》的短剧里，由于你的精准吐槽天道，选中了你来维系这个世界，而你眼前的墨渊是重生归来复仇，他可以听见你的心声，而你也可以听到他的心声。当然，这个技能只在3步之内生效。原来吐槽真能传输啊！等等，那我们现在对话，他能听到吗？还有，我是不是有什么任务啊？宿主放心，他是听不到我们对话。抱歉，我要去充电了。宿主请努力活下去吧。明轩哥哥，怎么了？没事儿。3步之外，这下他就听不到我的心声了吧？坏女人，两面三刀！看来系统说的是真的，3步之外他真的听不见。明轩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他们的话让你心里有负担了？你放心，月儿一直站在你这边。这狗男人今天怪得很，他不会是知道什么了吧？是啊，月儿妹妹，我怕我资质不行，怕给干爹和宗门丢脸。3步之内，他就能听到我的心声。行，我让你听，看我怎么演你。怎么会呢？我的明轩哥哥一定是绝世天骄。我只是担心吧。如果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测出我的资质不行，那月儿妹妹会不会嫌弃我，就不喜欢我了？他心里居然是这么想的。明轩哥哥，你从小到大那么刻苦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快去吧。对呀，侯明轩，你到底行不行啊？磨磨蹭蹭，
你赶紧撤，也让我们大家伙开开眼啊！就是我大师兄可是共鸣出了天级宝剑，你不是老爱和他比吗？来，让我们看看你的本命宝剑是什么样子，可别是这剑池里的废剑。明轩哥哥，你快测吧，大师兄都共鸣出了天级宝剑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更好的。上辈子就是这个节点，霍明轩共鸣出了神剑排行榜的第2剑破军剑，一时引来各方势力关注，就得意忘形的要和自己退婚。等他退婚，我就催动上一世的修为，让他神不知鬼不觉的暴毙当场，暴毙当场。月儿妹妹刚刚夸大师兄，眼里全是崇拜，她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如果我也能像大师兄一样厉害，月儿妹妹会不会也用那样的眼光看着我？我的天哪，这个呆子内心那么丰富的吗？现在全宗门谁不知道我喜欢你？算了算了，毕竟以后是条白眼了，看不到我对你的好也正常。这人咋回事啊？还测不测？这宗门怎么出了个窝囊废呀？哎呀，听说这还是掌门的干儿子。就是。霍明轩，你要测就赶紧测，别耽误我们大家时间行吗？就是啊，自己是个窝囊废也就算了，别连累我们呀，也别连累我们冰雪森林的渊儿去。渊儿去，你看你喜欢的人是个窝囊废。明轩，赶紧测试，否则的话，速速退下。弟弟，你不要再给明轩哥哥压力了，他就是太紧张了。还有你们，不许这样说他。明轩哥哥已经很努力了，在我心里，他就是最有天赋的人。我这几句话就给你架上了。霍明轩，我还真不相信你忍得住。这女人还真是对我定情之深呢。狗男人，这就上套了。霍明轩，你对得起小师妹吗？你要是个男人就赶紧撤，要么就赶紧滚蛋。明轩哥哥，你也不想我被那么多人耻笑吧？你以前不是不愿意让我受委屈的吗？那你就赶紧证明给他们看啊！好，我这就证明给他们看。要不让他们先测？啊？这狗男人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磨蹭了？算了算了，不如现在就杀了他，以绝后患。我又想了一下，长痛不如短痛，我现在就测。这剑池居然动摇了！哎呀！不愧是破军剑，光是这剑气的能量竟然就如此强烈，还真是破军剑的剑气，位列天下神剑排行榜第2的破军剑。掌门，这天下第2的剑落在咱们宗门了，这真是先进我剑宗啊！叶轩，好样的！明轩哥哥，我就知道你是最厉害的，这可是神剑排行榜的第2剑。只是不知道明轩哥哥现在会不会嫌弃呀？当然不会了，我霍明轩这辈子只认你。在下青云宗掌门赵晨，老夫见你天资卓绝，真巧，我意欲替小女择一佳婿。你意下如何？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你就把我抛弃，害我成为笑柄。哪儿来的老东西？没看见我边上看着我的月儿妹妹吗？万一被她误会了可怎么办？赵前辈，我和月儿妹妹已有婚约啊，
不是您梁旭的选择，您还是另寻他人吧。他居然没有抛弃我，哼，他一定是没有看见人家闺女才这么说的。哎，霍小友，那只是婚约而已，并非夫妻。我女儿也是天资过人，功名的本命剑也是神剑排行第6的青霜剑。青霜剑，莫非你女儿是？冰银，出来吧。父亲，这不就是最近江湖上名声鹊起的冰美人吗？我只知道这冰美人修为高深，救济百姓，没想到她居然是青云宗掌门的女儿。赵掌门，你可是生了一个好女儿啊！哇，果然是她。这果然称得上算是冰美人啊！这不仅美若天仙，还修为极深啊！这霍明轩也太好命了，不但有一个墨渊，现在居然还来了一个绝世美人，好美！果然和前世一样，一见着美人就迷眼。看来刚刚的样子也是装的，亏我还有点感动。呸！虚伪肤浅的臭男人！等你暴露本性，我就杀了你！赵前辈，我都说了，我有婚约，而且我这心中只有月儿妹妹一人。任凭这赵冰莹再美，我也只要月儿妹妹。年轻人，我劝你还是考虑一下吧。莫掌门，我听说你平时对这孩子也不怎么上心，虽说是你的养子，可你什么也没教过他，倒不如让他成为我家的女婿，我来好好教教他。哼，赵宗主，你这事儿未免管得也太宽了吧？再者说了，这事儿得听孩子们的意愿呢。就是姓赵的，平时不见你关心我们宗门啊，现在怎么了？看人家有出息了，就冲着赶紧来绑下捉婿了是吧？我呸！吴长老，你说这话未免有失风范了吧？哼，我呸！我这老骨头说话就是不好听，你不爱听，赶紧走啊！吴长老，你莫生气，家父一切都是为了我。赵冰莹，虚伪极致的女人，上辈子你虽不喜欢霍明轩，却吊着他，他给的好处照单全收，一边和别的男人纠缠，而我却沦为了你们这场三角恋的牺牲品。这赵冰莹好生奇怪，我看她也不是愿意的，怎么不直接跟她父亲说清楚？我心里可只有我的月儿妹妹。赵掌门，赵小姐，我想我说的已经很清楚了，我的心里只有月儿妹妹，我未来也只会娶她，所以还请赵掌门另寻佳婿。他居然那么爱我吗？这发展和上辈子怎么不一样啊？难道重回一世，明轩哥哥就变了性子？还是我上世对他的偏见太多了？霍小友，你对这位渊儿姑娘如此深情，难道她也天资卓越吗？既然如此，莫小姐，不如就用出你的本命剑，如何？不是，这俩人到底想干嘛呀？是我表达的不清楚吗？赵掌门，赵小姐，我喜欢渊儿，跟她的天资修为没有关系，你们明白吗？霍公子，你误会了，只是我痴迷于剑道，很好奇莫小姐的天资罢了。毕竟她是你的青梅竹马，想必必然天资优异。开始了，这茶味都飘出来了。赵小姐，你既然知道我和明轩哥哥是青梅竹马的情谊，那你为什么还要逼他？难道说你看上了明轩哥哥，所以觉得我爱着？渊儿，不得无礼！爹爹，我又没有说错。赵掌门，赵小姐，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不管渊儿天资如何，我都不会退婚。霍小友，
我女儿的资质可是年轻一辈的佼佼者，你让她输给一个平平无奇的人，我青云宗脸面往哪放？月儿姑娘，还是你先上去检测一下资质吧。是啊，元儿小姐，你也赶紧测试一下吧。我也想知道这天下第二喜欢的人到底是什么资质啊！这赵老头好烦，我都说了我喜欢月儿妹妹，还抓着我不放。这些人也是听风就是雨。月儿妹妹，别听他们的，不管你的资质如何，我都喜欢你。上一世就是在我测出资质一般的时候，这个人彻底的嫌弃我，义无反顾的退婚。测一测也好，正好看看他到底是真情还是假意。若是假意，我绝不手软。雨轩哥哥，月儿去测就是了。月儿妹妹，不管你是什么资质，我都不会抛弃你。果然跟前世一样，我只共鸣出了第几剑灵。第几？这对于普通人来说已经算是不错的了，但墨渊小姐可是天下第二的未婚妻，也是剑宗掌门的女儿。如此说来，像这种资质，未免也差了点吧？确实是差了点了。这样看来，这霍明轩倒是与赵冰莹更加般配啊。莫小姐，你作为剑宗掌门的女儿，怎么天资会如此差？你这么差的资质，以后会不少拖霍明轩的后腿吧？我的姑奶奶，你少说两句吧！你知道我月儿妹妹有多难哄吗？我很难哄吗？等等，明轩哥哥愿意哄我，是不是说明我在他心里的地位？赵小姐，我说你真是够了，跟你有关系吗？我月儿妹妹天资一般又如何？她前有我干爹宠着，后有我霍明轩护着，她天资一般又怎么样呢？霍公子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为你抱不平而已。抱不平啊！呸！你一出现就跟你爹明里暗里的贬低我们家月儿妹妹，怎么？你们青云宗是没人了吗？来我们家剑宗挑女婿？霍公子，你怎么能这么没有风度？你当真是误会我了？误会我？呸！你刚刚那咄咄逼人的样子也是误会？我告诉你，你在我这儿啥也不是，别跟我讲什么风度不风度的。我现在憋到现在才发作，已经算是有风度了。莫宗主，这就是你们剑宗的待客之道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赵宗主，明轩他还小，就是个孩子，怎么你还给孩子叫上称了啊？哈哈哈！姓莫的你！明轩哥哥，明轩哥哥居然为了我不惜得罪青云宗，而且他居然不为赵冰莹的美色所动，变了，怎么全变了？月儿妹妹，今天当着诸位道友的面，我就把话说明白了。我霍明轩根本不在乎什么资质，月儿妹妹才是我的一生所求。天哪，这霍明轩既然不惜得罪青云宗，也要和这个天资一般的小青梅在一起，这份感情值得尊敬啊！看来之前是我们小看了这霍明轩呐，他倒是真的有几分胆色。明轩哥哥，月儿妹妹，我都说了，我会坚定的选择你。天哪，这简直太幸福了，真的全变了。或许我不用杀他，也可以改变上一世的命运。现在的明轩哥哥实在是太好了，看来我对他的偏见太深了。这一世他果然不一样了。没错，就是偏见太深了。他嘴巴没动，所以刚才是他的心声。难道说他听得见？他是不命。明轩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脸色突然好差？月儿，我
根据他现在的反应以及刚刚的心声来看，他有极大的可能能听见我的心声。米轩哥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月儿妹妹，我可能觉得我有点什么？完了！你是要完了，所以你一直听得见，对吧？我米轩。米轩哥哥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别过来！坏了，他要是知道我真能听见他心声，他一直在演他不会杀了我吧？好你个霍明轩，原来你一直在骗我！怎么办？我可不能死在这儿！既然如此，那我现在就调动前世修为了结了你。你道成的助气到现在都没有吱声。有了！明轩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明轩，你怎么样了？没事，干爹。可能是刚刚融合破军剑的时候不太适应，有了排斥反应。是啊，刚融合剑灵的时候，的确会有排斥的现象。弟弟，明轩哥哥不会有事吧？不会的，好生休养几日就没什么大问题了。都怪我没有融好破军剑，让月儿妹妹担心了。明轩哥哥，这么大的事你怎么不早说啊？原来明轩哥哥刚刚心理反应都是因为怕起排斥反应，让我担心，我还怀疑他，想杀他。天哪，我怎么那么坏？小事儿，都怪我没有融合好剑灵，还让你为我担心。明轩哥哥，你怎么这么好，事事都想着渊儿？傻瓜，我不为你好，对谁好？这一世的哥哥好温柔，我好幸福啊！我呸！这一定是狗男人的诡计。你别忘了，他可能听见我们的心声，不能对他心动。可是我真的舍不得杀他。没用的东西，他前世对你的伤害还不够吗？想想你爹爹的下场，想想你的下场，他就是一个定时炸弹，杀，必须杀！可是他这一世完全不一样了，不行，不能杀他，我舍不得，不能杀，杀，不能杀，杀了他！你想想他前世对你做的那一切，难道就因为这一世对你的好就一笔勾销了吗？来，把你的本命剑唤出来，杀了他！霍明轩，受死吧！明轩哥哥，我在看些什么？刚才是你的幻想，怎么样？看见他死，是不是很开心？一点都不开心。我不要明轩哥哥死，明轩哥哥这辈子那么爱你，你真的舍得杀他吗？我有什么舍不得的？我一只手就能捏死他！狗男人，受死吧！别杀我啊！我让你做大宝，我就算再老再多的气，我还是最爱你的。你个狗男人，还在找气！我的心好痛啊！你看到明轩哥哥这样，难道一点都不伤心吗？你这个没心的家伙，你难道就不想和明轩哥哥一起做一对恩爱夫妻吗？月儿妹妹，我想跟你一辈子在一起。明轩哥哥，我也是。恶心！他那么喜欢勾搭女人，就应该把他踢到断子绝孙了。
你一个地级资质，哪配得上我天下第2剑啊？你只配当小妾，不，乱床丫鬟啊！哎，得不到我，这毁了我！哈！我告诉你，墨渊，我看着你就恶心，反对，你只配当老婆丫鬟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狗男人，我让你沾花惹草，我让你纳血，我让你断子绝孙！不行！我看着明轩哥哥受苦，我心里就好痛。我们不能杀他，杀不能杀，杀不能杀，不能杀，杀不能杀！这是精神分裂了？还是把他杀了吧！想想他前世对你的伤害，趁他现在不逞气后，杀！不能杀！你不是一直想和明轩哥哥一起吗？而这一生他并没有伤害你啊，而且他还坚定的站在你的这一边呢。我的心好乱，你们不要再吵了。明轩哥哥真的不一样了，我这就杀了他，岂不是很冤枉？还是再给他一个机会吧。我支持，我反对，我才是圣级的老大，听我的。鱼儿妹妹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明轩哥哥，快把它吃了。好。好了，测试继续。这个天下第一神剑丁和剑动了，莫非这？在下欧阳宇来测资质。是他，上辈子他可是明轩哥哥的死对头。上辈子哥哥和欧阳宇都着了魔似的追求赵冰莹，不过这欧阳宇和赵冰莹早就在一起了，明轩哥哥还上赶着送天才地宝当冤大头。哦吼，男主登场了，有好戏看了。明轩哥哥说的男主是什么意思啊？欧阳宇，我想起来了，7年前欧阳家被灭门，就剩一个独子活了下来。可我听说他是一个天生废物，连最普通的剑都共鸣不出来呀。那他还测什么试吧？没必要吧？哎，可是刚刚这天下第一剑冰河剑却是动摇了呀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诸位肃静，欧阳宇，请开始你的测试。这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感受到了冰河剑的共鸣啊！当然共鸣不出来了，这欧阳宇的体内有一道禁制，这道禁制斩断了他和冰河剑的共鸣，而别的剑又臣服于冰河剑的威压，自然是连一把废剑都共鸣不出来了。废物就是废物，再过30年还是个废物。他以为人人都像霍明轩那种天纵奇才吗？是吧，霍兄？不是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不要给我拉仇恨呗！欧阳兄，别听他们瞎说啊！我觉得你机缘还在后面呢。我可是听说这欧阳家和青云宗的赵家可是有婚约的呀。诸位记错了吧？哪儿有的事儿？赵宗主这么一说，我可想起来了。当年青云宗和欧阳家结亲一事，可是人尽皆知啊。当年的结亲信物是一块龙凤双配，欧阳小友，不如拿出来让大家看看吧。不愧是我干爹，给力！你们认错人了。当年
和赵小姐订婚的不是我。欧阳小友，不必惧怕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谅他赵晨也不敢做什么。冰莹，我欧阳宇，你我早已退婚，之后嫁娶随意，并做赵冰莹的丈夫，绝对不会是一个连剑都拿不起的废物。对不起，是我没用。你确实是个废物啊，也难怪别人看上霍兄。你说你和霍兄同辈，这样一比，这确实一个天上，一个地下。就是啊，就他一个连剑都没有的人，也配和霍兄这种天骄比吗？霍明轩，你现在是不是很得意啊？霍明轩，你现在是不是很得意啊？我喜欢的人现在满眼都是你。不是哥们儿，这事儿跟我没关系吧？不是，这个人脑回路有病吧？明明就是赵冰莹这个心机女，看欧阳家落败了，看不上你，才看上的明轩哥哥，自己没本事还怪上别人了。敢让哥哥不开心，我就让你消失。啊，算了，原谅你了。哥哥真善良。警示钟响，难道有高人出现？警示钟响，说明有人不请自到。吴长老，速去打探清楚。是。蓬莱仙子，您怎么不提前通报一声啊？老朽好前往去迎接您呐。我见神剑出世，生出天地异象，此行为收徒而来。收徒？对，而且来者不止我一人。二位还不快出来！没想到啊，蓬莱仙子、清虚道人、昆仑圣使，这三大仙门都来抢人了。这若是任意选择一人当师傅的话，日后得道飞升也未可知啊。三大仙门似乎来的比前世更早一些。哼，反正怎么样都是来跟我抢明轩哥哥的。上一世哥哥拜入蓬莱门下，和那蓬莱仙子苟合在一起。哼，这一世你要是还敢跟我抢哥哥，我就杀了你。明轩哥哥要是跟前世一样，那我就杀了哥哥。明轩哥哥要是跟前世一样，那我就杀了哥哥。是哪位小友共鸣出了破军剑呐？是我，霍明轩。霍明轩，哦，不错不错。哎呀，这100年来破军剑从未出世，你可愿拜入我昆仑门下？我送你天阶剑谱1本，破元丹亦可。你若拜入我门下，我封你为下一任掌门，并送上高阶法器1件。掌门？你若拜入我蓬莱门下，我愿用我蓬莱秘术助你修出仙骨，早得正果。仙骨？明轩哥哥怎么回事？怎么老是盯着这个蓬莱仙子看？难道他真的要跟前世一样，想要和蓬莱仙子双修？狗男人，要是三心二意，那我现在就杀了你！霍兄，你快选啊！这随便选一个，你的未来将会是一片坦途啊！不错不错，不出3年，定能半步入仙呐！明轩哥哥，我们剑宗确实给不了你那么好的修行资源，这3大仙宗你任意选一个，未来都一定会大放异彩的。霍明轩，快选啊！我已经等不及要杀了你了。不，我一个也不拜。什么？这可是3大仙门啊！哎呀，是啊，明轩，这可是大好的机缘，你为什么要放弃呀？干爹，渊儿，我不求仙道通达，只求常伴家人左右。剑宗养我20年，我岂能为了所谓的仙缘机会，就放弃了剑宗？那我成什么人了？仙门是好，可是我只想守着渊儿妹妹，守着干爹，以后把我们剑宗发扬光大。没想到哥哥心里是这样想的，是我太狭隘了，我应该相信哥哥的。哎呀，没想到啊，你还有一片赤子之心呐！果然是个好苗子，霍明轩是吧？你若是拜入我门下，我再送你一颗天级灵丹。哼，虚伪至极，
不是吧？又来一个？为什么哥哥老是在心里说一些奇怪的话？霍明轩，我再送你一本天阶心法，如何？再考虑考虑，是否拜入我蓬莱门下？蓬莱仙子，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拒绝。明轩哥哥这样子好事，他真的为了我拒绝了蓬莱仙子。上一世他可是毫不犹豫地答应了。你当真不愿意入我蓬莱？霍明轩，上辈子你骗我感情，毁我蓬莱岛，舍弃夺我仙骨。霍明轩，我重活一世，一定要杀了你，以报本座灭门之仇。不是大姐，我和你无冤无仇的，你杀我作甚啊？明轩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脸色这么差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？你可以告诉元儿。没事儿，应该是刚才融合破军剑时候的排斥反应。一定不能让元儿知道我在蓬莱仙子眼中看到了杀气。杀气？蓬莱仙子为什么要杀明轩哥哥？我记得前世蓬莱仙子最后被哥哥抽去了仙骨，难道说她也跟我一样是重生的？蓬莱仙子，她都说了不去了，你为什么还要逼她？莫姑娘说话好生奇怪，我诚心邀请，怎么就成逼迫了呢？倒是你呀，莫姑娘，我劝你清醒一些，一生一世很长，莫要当真了。他今日能够如此的维护你，这日后说不一定就变心了呢。蓬莱仙子，你看我不加入你们宗门，你就开始挑拨离间了是吧？他说这话像是知道我前世的下场一样。既然我能重生，说不定他也能，那他一定是来杀哥哥的。不行，我不能让哥哥被这个女人带走。你要怎样才肯离开剑宗啊？我是绝不会离开剑宗的。霍逍遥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，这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你不入仙门修习高阶秘法，日后必招来他人眼红，惹祸上身呐！哼，不就是高级秘法吗？我爹爹也有，而且这秘法还是全天下最适合哥哥的秘法。我意已决。三位仙家，还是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吧，恕不远送。我不能辜负干爹的养育之恩，我就不信了，我们这偌大的剑宗还没有适合我修炼的秘法。如此，你就不怕得罪我三大仙门？不怕，就算无缘三大仙门，无缘登仙，也不后悔吗？不后悔。我今生唯一的心愿，就是陪着我的轩儿妹妹，帮我的干爹把宗门照顾好，让我们的宗门发扬光大。明轩哥哥真的不一样了，他没有选择蓬莱仙子，这一世明轩哥哥真的爱着我，亏我之前还把他想得那么不堪，我简直不是个东西。破军剑灵的确是百年未出，你也的确是个奇才，可你这样的人，若是不同心，迟早有一日会与我等为敌。既然你不肯答应，那就趁你还没有成长起来，先灭了你。人渣，上辈子也是这么骗我的，说什么一生一世为我守着蓬莱，结果呢，蓬莱倒沉，我仙骨破碎。凭什么你这辈子可以好过？我不服，我不服！这霍明轩未免也太不识好歹了，放着成仙的资格都不要，非要赖在这剑宗，错失仙缘，这之后怕是连后悔都来不及啊！这个蓬莱仙子杀气腾腾看着我干嘛？不会是想杀了我吧？哼，你要是敢杀哥哥，我就调动前世修为和你拼命到底。蓬莱仙子说的有理，此子桀骜难驯，今日若不能归顺，恐怕日后会惹出是非。霍明轩，我念你无知，再给你10息的时间，若你还是不愿意入我蓬莱，执意与我仙门为敌，那就休怪我无情了。三位仙家，明轩少小不懂事，我在此代他给你们赔罪了啊！只是你们也不能逼着人家入仙门呐。莫掌门，
今日我只问霍明轩一人，你们剑宗要是想相安无事，最好不要插科。这女人真疯了，这是要搞连坐啊！干爹，这事跟你没关系。回来，仙子，你要问罪就问罪我一个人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我不去。明轩哥哥居然为了我，为了爹爹做到这个地步。蓬莱仙子，你想动哥哥，就先过我这关。霍明轩，你难道不应该立马拜我为师吗？既然和上辈子不一样，那我今天就杀了你，以报我前世大仇。来呀！正好让大家看看你们仙门是如何霸道。没完了是吧？刚好一个又来一个，都冲上来找我复仇是吧？逼急了，我自己抹了脖子，指不定还能穿回去，比在这勾心斗角的强。霍明轩，本仙念你年少无知，再赠你灵丹百枚，入我蓬莱，我可保你仙路通达，你可考虑清楚了。不愧是仙门，这一招我和爹爹一起都恐怕难倒下来。该死，如果我能回到前世的巅峰时期就好了。怎么办？哥哥现在有危险，都是我害了哥哥。明轩哥哥，仙人一击，你凡人之躯受不了。这妹妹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你还是去吧，我不想拖累你。不是吧？你现在告诉我打不过，坑爹呀！霍明轩，你的时间到了。神级剑灵，极品天子，当真以为我很在乎吗？穿个书还要战战兢兢的活，一个两个都想要我命是吧？行，我霍明轩自绝灵脉。霍明轩，你干什么？哥哥不要！我霍明轩现在便自绝灵脉。哎呀，轩儿！哎呀，轩儿啊，我的傻儿子啊！你这是做什么呀？自断灵脉，那可是死路啊！明轩哥哥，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你跟他们去行踪不就好了？为什么要自绝灵脉？灵脉一毁，身体全无了。灵脉已碎，恐怕无力回天了。他居然选择自枪来成全这个小青梅和剑宗。霍明轩这个自私自利的人渣，怎么可能会如此情深意重？为什么和前世不一样？怎么回事？月儿妹妹，对不起啊，不能跟你长相守了。干爹，对不起，不能给你养老了。明轩哥哥，你就是天下第一大傻子，都是我的错。他那么爱我，我却还怀疑他，还想杀他。可现在他要真的死了，我却好难过。轩儿啊，你怎么这么傻呀你这让我给你亲爹怎么交代呀？三位仙人，你们不是仙家吗？我求求你们，你们救救明轩哥哥吧！你们不是有很多厉害的药吗？我求求你们！雪儿，不要救他们。今儿我霍明轩就是要这条命，让世人知道这些仙门有多虚伪。怎么回事？真的看着他死掉，我的心居然会这般难受。荒唐，荒唐！本座就是回来报仇的，他死了正好。哎呀，罪过罪过呀！本想收徒，没想到却落得如此结果。自绝灵脉，就算再灵的丹药，也无力回天了。荒唐，荒唐啊！这竟然有人为了不去仙门而自枪，真是可惜了，这世上又少了一个惊世奇才。不过倒也重情重义。冲动，实在是冲动啊！以他的资质，日后问鼎九州，天下第一也未可知啊！
原谅我，没办法报答宗门对我的养育之恩了。不过我死后，破军会融入护山大阵，替我守护你们。不，明轩哥哥，云儿不要，云儿只要你。这下可以回去了吧？轩儿啊！明轩哥哥，明轩哥哥，你不要死！哇，这是什么地方？系统，这儿该不会是什么中转站之类的地方吧？这是不是说明我可以回去了？回宿主，这是你的意识空间。意识空间？可我在那个世界的肉身都已经死了，是不是可以回去了？检测到宿主自觉灵脉，偏离剧情走向，特奖励神秘大礼一份。可我不是已经死了吗？还有什么神秘大礼啊？宿主，在你完成任务之前是不可能回到原世界的。啊？那神秘大礼是什么？还有，我的任务是什么呀？宿主，你的任务是……这么老套的套路啊！你倒是说清楚，神秘大礼是什么？我的任务是什么？难道是给我换个身份吗？系统！这是什么？霍明轩，你在搞什么鬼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异象降世，这是仙骨降世啊！快看！这十剑合一，这是绝品神剑呐！此死日后了不得呀！哎呀，没事了。明轩，这可真是奇迹呀！哎呀，天降仙骨竟然为霍明轩重塑肉身，十剑合一，绝品神剑向他臣服。天降仙骨，重塑肉身。明轩哥哥，你听到了吗？你不仅没死，还获得了仙骨。不带这么高心态的吧？哥哥，你怎么一脸惆怅啊？你应该开心啊！你不仅还活着，还得到了天道机缘，得到了仙骨。好啊，几千年了，这种例子闻所未闻，真的是神迹呀！这怎么可能呢？此等天骄为何没出在我的清目中呢？真是羡煞旁人。明轩哥哥，太好了！你破而后立，天赐仙骨，以后啊，一定能横扫九州。天赐仙骨，重塑灵脉。霍明轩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有隐藏的仙骨，所以在我等面前故意作秀？啊？不是，这女人咋想的？不是，蓬莱仙子，你怎么能用这么大的恶意揣测他人呢？不然你为何那般决绝？亏我还为你难过了一下。我就说嘛，像你这种人，怎么可能真的为了别人去死？假如这个蓬莱仙子和我一样也是重生的，那么他提出的质疑也是有依据的。毕竟哥哥后期的确得到了仙骨，我问他，他也是含糊其辞。明轩哥哥，蓬莱仙子说的是真的吗？你是不是真的隐藏仙骨，瞒着我？月妹妹，别人都可以怀疑我，
怎么可以怀疑我呢？我对你的真心，你难道还看不出来吗？你这样太让人寒心了。明轩哥哥，不是这样的，是因为蓬莱仙子身为仙盟，我觉得他们说的话应该有所依据，所以我这……以我青梅竹马，平时3言2语就把你给我挑拨了，没想到儿时情谊居然抵不过现在几句话，寒心了。哥哥那么爱我，愿意为了我去死，我怎么可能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怀疑哥哥？我真不是个东西，怎么办？要是哥哥生气不喜欢我了，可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明轩，渊儿也只是一时的好奇。你们俩从小就青梅竹马，现在又这么好，他怎么可能因为外人怀疑你呢？啊！既然如此，那是我多想了。这就对了嘛！不吵架，不吵架。众人面前打情骂俏，成何体统？恶心，实在是太恶心了！凭什么他对他的小青梅那么好？今日霍小友也是给老道上了一课呀。罢了罢了，你破而后立，仙骨加身，日后肯定是要有自己的天道机缘的。老道啊，也就不逼你了。只是可惜啊，今日我3大仙门齐聚，竟然连一个徒弟也没有带回去。这一世的走向和前世差了那么多，罢了罢了，日后再想办法收拾你。明轩哥哥，你怎么发抖啊？有点冷。罢了罢了，看来你我的确没有师徒缘分。仙子，您要收徒，可以看看我女儿。我女儿虽然不比霍明轩，但也天资卓绝。我与他没有师徒缘分。各位仙家，那个能不能看看我？虽然我现在还没有本命剑，但是我刚才差点就共鸣出了天下第一剑呢。你不是刚才也说了，差点啊？那差点的意思就是没有啊？就是，你说你一个连废剑都共鸣不出来的废物，你以为你是霍兄这样的天骄吗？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谁敢说我欧阳宇今后就不可能获得仙骨啊？就比不过他霍明轩？怎么又扯到我了？这不是打着我的名义得罪吗？前世欧阳宇可是剑魄体质，剑魄性万剑成符。若现在不能绝了他，那最好不要得罪他了。各位，乾坤未定，咱俩都是黑马，保不齐日后欧阳修就是天下第一了。霍兄啊，你就是太谦虚了。像他这种废物啊，一辈子都比不上你的。他与你，那简直就是蜉蝣见青天啊！别说了。我看欧阳兄这个哥精未来必有大成就啊！霍兄，你怕他做甚？他只不过是个废物，我随手都能捏死他，更何况你啊！我觉得明轩哥哥说的对，我不需要你们两个可怜我，你们两个说这种冠冕堂皇的话，不还是为了嘲笑我吗？欧阳兄，你误会我们了，我们绝对没有这个意思。霍公子，你也太谦虚了。欧阳宇，你怎么不识好人心啊？本事不大，还挺有傲气。我赵冰莹这辈子最讨厌你这种人了。冰莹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说咱们两家是世家，我跟你还有婚约，你怎么能胳膊肘往外拐，向着一个外人呢？婚约？我和你的婚约早就毁了，不要跟我扯上关系了，好吗？霍明轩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，冰莹能对我如此厌弃吗？不是，欧阳兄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有关系，就有关系，有关系。此子心胸狭隘，与我没有师徒情分。
二位看如何呀？资质平庸，我昆仑不收。前世他可是拥有剑魄体质，是霍明轩的头号死对头，不如把他收入麾下，为我所用。我看我与此子倒有些缘分，也许日后他有自己的天道机缘。欧阳宇，你可愿拜入我蓬莱门下？欧阳宇，你可愿拜入我蓬莱门下？蓬莱仙子，你看错了吧？他就是个连废剑都功名不出来的废物啊！是蓬莱仙子，这欧阳宇天资平平，连我都比不上啊！欧阳宇，你可愿拜入我门下？徒儿愿意，师尊在上，受徒儿一拜。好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的亲传弟子，起来吧。坏了，这下好，两个恨我的都凑一起了。这蓬莱仙子到底打了什么算盘？这欧阳宇走了狗屎运吧？一个废物居然能拜入蓬莱仙岛，我要是有这种运气就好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等也就回去吧。我突然想起还有一事，诸位，下月初8正是我蓬莱仙岛的沐浴节，届时我蓬莱岛仙门大开，诸位都有机会前往蓬莱仙池沐浴。蓬莱仙池，据说进去泡一泡的话，可以洗去人体内的污秽，能增加修炼速度。没错，届时谁能够闯过我蓬莱岛的迷仙阵，便能够获得前往仙池修炼的机会。好机会啊，我们一定要抓住了。如果你能过了关，到时候就能泡上那蓬莱仙池，到那时候你就可以更进一级了。莫宗主，届时你剑宗可要来啊？自然要来。别，我现在是蓬莱仙子的徒弟了。你放心，我肯定好好修炼，到时候让你对我刮目相看。徒儿，这就随为师回蓬莱吧。是。弟弟，明轩哥哥现在已经是九州响当当的人物了，你怎么还叹气儿啊？明轩，我来问你，你之前是不是有得罪过那位蓬莱仙子啊？干爹，我在剑宗待了20年，哪有机会去接触到像蓬莱仙子这样的人物啊？怪了，真是奇了怪了！我今日见他看你的眼神，似有滔天的恨意呀！哼，这蓬莱女疯子一定跟我一样是重生的，她一定想杀哥哥。哥哥这辈子那么爱我，我一定要保护哥哥。干爹，我想应该是我不入仙门驳了他的面子，所以他才看孩儿不快的。不像，我看不像啊！而且他临走前还特意邀请我剑宗下月初8去赴会。我看呐，倒像是一场鸿门宴。这样，干爹，如果他非要杀孩儿，我就跟你们断绝关系，让他别迁怒你们。明轩哥哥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们怎么可能抛弃你？不就是一个蓬莱吗？你放心，我们也不是软骨头。对了，这辈子若能早点找到前世机缘，我就可以突破境界，未必不能与他一战。罢了，走一步看一步吧，孩子。我这儿有一本剑谱，你且拿去，务必要好生修炼呐。这个36剑，干爹，这可是天下第一剑谱，你有这好东西，你怎么早点给我？孩子啊，非是我不愿意，而是时机未到啊。时机未到，这其中的缘由也跟你的身世有很大的关系呀。我的身世？
你的生身父亲是我的结拜兄弟，他叫霍飞鸿，本是天下第一剑仙。天下第一剑仙？对，你父亲在一场战役中身亡，等到我找到他的时候，已经无医可救了。这本《天罡36剑》就是你父亲留下的，只是你父亲跟我说，如果可以让我一辈子也不教你剑法，就让你做一个普普通通的人呢。爹爹，既然哥哥是天下第一剑仙的儿子，那肯定也是天资非凡。为什么霍叔叔不让你教他呀？上辈子爹爹一直没有跟哥哥说这件事情，哥哥一直以为爹爹不教他是故意打压他，误会越来越深，才有了后面的断情绝义。幸好这辈子都说清楚了。竟然还有这回事！你爹呀，觉得是怕你知道了陷入仇恨，所以干脆让我什么也不告诉你，什么也别教给你。可你爹还是低估了你的天赋，所以我思虑再三，决定把这本剑谱还给你。没想到竟然是这样，我还以为是干爹厌弃我，所以才什么都不教我呢。那干爹，你知道我的仇人是谁吗？我要去报仇。我不知道，不过我听说蓬莱仙岛有一面轮回镜，可以看到过去。只是看那蓬莱对你的态度，怕是难了呀。爹爹，非轮回镜不可吗？对，只有轮回镜才行。哼，等我找到前世机缘，打进了蓬莱仙岛，这法宝还不是我想用就用的，到时候哥哥一定会更爱我。只要干爹和月儿妹妹平安，什么狗屁轮回镜不看也罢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今日资治大会上，我看你们二人感情深厚啊。现在你们也到了婚配的年龄了啊，冰雪，你看这婚期是不是该提上日程了呀？啊，成亲？对呀，我看渊儿倒是有些迫不及待呀。哎，爹爹，你就别打虚愿了。这成亲？这现在吗？是不是太着急了？这也太突然了，我还没准备好啊呗。怎么，你不愿意娶渊儿吗？明轩哥哥，你表情凝重，是不想娶渊儿吗？他这是什么话？显得我很急吗？而且他支支吾吾的什么意思？难道不想娶我？那之前的种种都是作秀给我看的吗？不是渊儿，我只是觉得吧，太着急了。李娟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明轩哥哥，你是不是觉得渊儿现在灵力低微，不配当你的妻子？哼，说了那么多，你还是不愿意娶我，一定是想着那蓬莱仙子吧？哎呀，明轩，我知道你现在身怀仙骨，想嫁给你的姑娘比比皆是啊。可你和渊儿毕竟是从小定下的婚事。这样吧，你娶渊儿为正妻，至于你什么时候纳妾，我不管你。哎，爹爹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干爹，这怎么可能啊？明轩，你现在当真是看不上渊儿了吗？你要知道，你小时候可是天天抱着你的渊儿妹妹，口口声声的是非她莫去呀。何况渊儿又是那么的喜欢你。明轩哥哥，你真的不要冤了吗？三心二意，之前肯定是演戏给我和爹爹看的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我就了结了你。不是，我只是觉得这是大事儿，我现在巴不得马上把渊儿娶回去呢。但是这个事儿人生一生只有一次，所以不能草率。而且干爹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可能纳妾？明轩哥哥，你说话大喘气，吓死渊儿了。我还以为你现在得了仙骨就嫌弃渊儿了呢。渊儿，我霍明轩今生非你不娶。那就好啊！毕竟你现在可是人中之龙凤，不可多得的奇男儿啊！怎么会呢？我之前被人嘲笑，渊儿都没嫌弃我，如今我飞黄腾达了，更不可能嫌弃渊儿。好，那这样咱们先定个婚期，3个月之后的15，你看如何呀，明轩？爹爹，我没问题。我也没问题。好，我这就差人去筹备，终于是了却了为父的一桩心事啊！
我记得上一世这荷花池中千年金莲结出了莲子，这一世只要我提前找出它，吃了它，我就能重新淬骨，得到莲花骨，我的修为就能成倍增长，我就能问鼎九州，到时候我就能保护哥哥，哥哥也不会背叛我了。没错了，我记得短剧剧本里写了这莲花池会出现一颗千年金莲子，怎么啥也没有啊？月儿，哥哥怎么在这儿？难道他也知道莲子之事不成？雨轩哥哥，这么早你不在房间睡觉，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不是喜欢莲花吗？我寻思过来采几颗，回去心里开心。为我而来？哦，你不是从小就喜欢莲花吗？每日清晨都要用莲花瓣泡水洗脸。我原本想给你个惊喜的，你看这都被你发现了。对了，你这么早过来干嘛？也是采莲花？对，莲花出淤泥而不染，莲子清爽口口。我想着摘一些过来做莲子羹的，给你送过去。女轩哥哥，要不你先回去，等我做好莲子羹给你送过去。他怎么还不走？万一一会儿莲子现世怎么办？他不会是知道这些事儿，所以才来的吧？我怎么能让月儿妹妹一个人采莲子？我去坐享其成，我要留下来帮妹妹。妹妹，我还是陪你吧。这莲子羹，这日就交给我来做，这么累的活我来干。不是我，月儿，我们这算是遇到奇遇了吧？这莲花池千年未产生过莲子，竟然被我们遇到了。对，我听书上说吃下这莲子可以脱胎换骨呢。怎么办？现在莲子在他手里，万一他不给我，我该怎么办？杀了他们？月儿，这莲子一个时辰内服用效果最佳，不如现在立马吃了它。哥哥，你已有仙骨，若现在吃了它，岂不是会更加厉害？是啊，我也有仙骨，如果吃了这金莲子，修为肯定能暴增。莫非他早就知道这里会有金莲子出世？他是怎么知道的？可是这莲子能让我重新淬骨，难不成你杀了他夺莲子？月儿，你说，我又遇到了你，又得到了仙骨，这现在又得到了金莲子，我这些好运是不是你带给我的？哥哥，墨渊，你怎么那么坏？哥哥心里你那么美好，你怎么还可以想着杀哥哥？可是这莲子，算了。哥哥，你这是？你不都说了吗？我已有仙骨，这金莲子啊，给你服用才能发挥最大价值。哥哥，你对我太好了。傻瓜，我不对你好对谁好？行了，咱赶紧回吧，你也赶紧把这金莲子吸收了，我们还得参加蓬莱沐浴节呢。哇，这来参加沐浴节的人还真多呀！当然了，这蓬莱仙池啊，30年才开放一次，来的人自然就多了。就是不知道这次会用什么方式选择沐浴资格。听说这蓬莱仙池，若是配上这蓬莱岛的特殊仙果，不仅可以洗去身上的污垢杂质，还可以加快修炼速度。是啊，这次带弟子们前来，就是为了这个。感谢诸位今日能够来到我蓬莱仙岛，参加这30年一次的沐浴节。经过我与蓬莱各位长老商议，决定这次沐浴节的名额开放到6个。6个？往年的名额只有3个，怎么今年翻了1个倍？
6个名额，你说是不是因为蓬莱仙子今年收了一个不成器的徒弟欧阳宇，为了给徒弟更多机会，才放出来这么多名额？不好说呀，这来的人都是修为卓越，就连那个破而后立、长出仙骨还有绝品仙剑的霍明轩都来了，咱们这些普通人啊，机会就更少喽。你们说这种事能不能别扯上我呀？要不是为了剑宗的面子，我才懒得来。看来这一世的哥哥心里根本就没有蓬莱仙子，哥哥只能是我的。你们两个瞎说什么呢？我师尊会干出这样的事吗？你们两个诬陷我可以，但是不要这样说我师父。哼！安静，诸位，诸位请放心，我蓬莱绝对不会偏袒任何一个人。这次进入仙池的名额绝对公开，按照以往的惯例，只有成功闯关并且排名前6的人便可以获得名额。蓬莱仙子啊，这关卡的内容是什么？你就不要再卖关子了吧。这个嘛，自然是我蓬莱岛的独门阵法迷仙阵。霍明轩，这迷阵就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藏古地，我都迫不及待的要看你惨死的样子了。刚才出来有交代什么别的事吗？没有啊，叶姐说了，就当玩好了。那就好。听说是迷仙阵诡异的，我还是别参加了，也免得和蓬莱仙子扯上关系。这迷仙阵是蓬莱的独家阵法，据说这阵法可以窥探到人性的弱点，从而制造出心魔。稍有不慎，阵法中的人轻则经脉受损，重则暴毙而亡。这阵法的威力居然如此大，那我就更不能参加了。这迷仙阵确实厉害，非心智坚定者不可过呀。徒儿们，你们谁愿意上前一试啊？瞧你们那点出息！师尊，我愿意一试。甚好，甚好。那我也加入。让我一个。我等愿王。没有人闯关了吗？不对呀，上辈子的霍明轩就爱出风头，上辈子他可是第一个跳出来的，还大言不惭地说，若是拿了第1，不进仙池，只要守在我身边。他怎么到现在还不动？这蓬莱的疯女人看着我干嘛？我的意思还不明显吗？赶紧开阵呢！我就是过来凑人头的。霍小友，你不参加吗？我觉得有人比我更适合这个仙池，所以我就不参加了。霍公子，这可是蓬莱30年一次的沐浴节，你真的不参加吗？霍小友，以你的能力进入前6完全没有问题，直接放弃，我怕你日后会后悔啊！我想得很清楚了，把这个机会让给更需要的人吧。你们怎么能这样，老是逼哥哥？这娃娃说话好生刻薄，我只是好心提醒他罢了，怎么就是逼他了呢？哎，好了，我这妹妹心直口快，您可是仙门大家，不会跟她一般见识吧？哼，自然不会。之前资质大会上可不是这样说。霍明轩，你当真不参加？不参加。果然你们剑宗都是胆小的鼠辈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哥哥都说了不愿意参加你们那什么迷仙阵，你们怎么还贬低我们剑宗啊？蓬莱仙子，我看你们是仙门，我才对你客客气气的。可是你不该诋毁我们剑宗。怎么了？我师尊也没说错呀。你霍明轩不是有仙骨吗？既然有这么大的本事，怎么不参加迷仙阵呢？哦，是你胆小。是你到时候怕大家知道你只是一个空有仙骨的空壳子。我退一步，这小子就进10步是吧？不行，忍一时越想越气，退一步越想越困。小爷我不忍了。蓬莱仙子，你们仙门就是教出这么个白眼狼的吗？白眼狼？欧阳宇，当初资质大会上你被千夫所指，只有我一个人帮你说话，你不知感恩也就算了。现在反而踩我一脚。霍明轩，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那是帮我吗？你那分明就是在贬低我。
假惺惺。欧阳宇，当日我也在，明明是你自己误解了别人的意思，你还在怪别人，我看不起你。哎，不是的，冰莹，你误会我了，霍明轩都怪你，不然冰莹怎么可能疏远我？这次我一定要把你踩在脚下。行了，不要再聊不相关的事了。霍明轩，这阵你到底是闯还是不闯？上辈子你是靠着我作弊才闯过了迷仙阵，不然就凭着你，怎么可能闯过这心魔？这迷仙阵，我闯。明轩哥哥，你真的想好了？月儿，我们两个一起闯。咱们在外面一定不能丢了咱剑宗的人，毕竟人活着就为了争口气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月儿也参加。哥哥这一世真的不一样了，他不仅对我好，还拼命的维护宗门。这么好的哥哥，绝对不能被那些坏女人抢走。不过我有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如果我闯过了迷仙阵，我要你当着仙门百家的面给我们剑宗道歉。可以，霍明轩，这辈子我还真的看不透你了。就让我看看你这副清高虚伪的样子还能装多久。不愧是天赐仙骨第一人呐，小子有气魄，我欣赏你。可惜啊，不是我门下弟子啊。圣使谬赞了。这便是迷仙阵。师尊，我来打头阵。且慢，诸位，这迷仙阵过于凶险。这便是我给各位闯阵者准备的丹药，如果有扛不住者，服下此丹药，便可即刻脱离阵法。不过服下此丹药，也就意味着主动弃权。你不要这丹药？不行，既然说了要闯阵，那当然不可能半途而废。哥哥不要，那我也不要，我们剑宗不稀罕。霍明轩，你还真是抓住机会就开始装啊！那可是迷仙阵，你说你万一死在里面了，还不是要算在我们蓬莱头上？放心，所有的后果我自己承担。来这的仙门百家也可以做个见证啊！倘若我霍某人因这阵法而殒命，跟蓬莱绝无半点关系。行啊，你有气魄，只是你死了没什么，怎么还要拉着你的小青梅啊？哎，你不是最爱她了吗？这人心眼真小，现在还挑拨起我和月儿妹妹了。不过，确实不能让月儿妹妹陪着我冒险。看来哥哥心里还是想着我的。欧阳宇就是自己得不到赵冰莹，所以才嫉妒我嘛。要不这样，月儿妹妹，这闯阵危险，我一个人去吧，你在外面等我回来。那怎么可能？我也是剑宗的人，而且我还是剑宗掌门的女儿，这迷仙阵我必须闯。再说了，哥哥不也是说了吗？人活着必须争口气。好，我们一起。霍明轩，上辈子你从未这般温柔对我，凭什么这么一个一无是处的小青梅却可以？你骗我感情回我蓬莱岛，这笔账只能你死了，本座才能痛快。哎，这蓬莱的疯女人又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她不会要做什么手脚吧？有什么冲着我来就好了，可别伤害我的月儿妹妹，不然我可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这辈子哥哥真的好爱我，那我更要抓紧这么好的哥哥了。哼，蓬莱仙子，哪怕你也是重生，我也不怕。现在的我实力已经恢复到前世的8、9成了。你要是敢伤哥哥，我就先翻你这蓬莱岛。好了，诸位都准备好了吗？我这就将你们传送进阵法州。哇，4扇门！这里的每一扇门对应的是每个人的心魔幻境，
看来我们要分开行动了。难怪蓬莱仙子给我们每个人都发了一粒灵药，原来是不能结伴而行。冰衣先走一步。霍明轩，我一定要比你先出来，我要向大家证明我比你强。师尊早就告诉我迷仙阵的关键所在，霍明轩，你要怎么赢我？哥哥，我们也进去吧。好，万事小心。蓬莱仙子啊，这照影术怎么失效了？诸位有所不知，这迷仙阵是由各位的心魔所化。既然是心中之事，这照影术自然是窥视不到。不对呀，我们的徒儿如果在里面遇到紧急情况，来不及服用丹药，我们这又看不到，这可没办法及时施救啊！诸位请放心，我会用我蓬莱秘术看到他们的心境，若是有紧急情况，我自会出手相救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我真是，我超越回来了！哇，这触感是真的！我终于穿越回来了，终于不用在短剧里看剧情了。哦，哇！啊，爽！就是这一口，要我说当什么反派呀，还不如这肥宅快乐水呢。啊！连接中，我不是都穿越回来了，怎么系统还在？连接成功。宿主，请你认清现实，这里还是书中世界。这不是我家吗？怎么可能是书中世界？宿主，这是迷仙阵起作用了，你可要认清现实啊！迷仙阵，它不是映射心魔的吗？我这安安静静的，哪有什么心魔？宿主，心魔即执念，这是你的执念，所以这就是你的心魔。那这迷仙阵还是有点实力的，我确实是太想回山寨了。不过心魔就心魔吧，我在这挺舒服。不行，宿主，你这样下去会死掉的。难道这腿有毒？这倒没有。那不就行了吗？我现在觉得这心魔还不错，所以我决定不走了。宿主，如果你继续留在这里，你会被阵法吞噬心神，最后经脉逆行，暴毙而亡。而且你的任务都还没有完成，根本回不到现实世界。所以我任务是什么呀？本次任务防止世界崩坏，完成角色宿命，还要伤透墨渊的心。也不知道霍明轩怎么样，上辈子他五根不清净，导致了心魔过于强大，要不是我，他早就暴毙而亡了。我倒要看看他现在怎么样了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读不到霍明轩的心魔？难道他已经被心魔反噬，消散在秘境了？系统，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这根本就不可能完成，好吧？你让我杀害墨渊，不就是让我扎了他？我要是杀了他，他这不就杀了我了吗？那这个世界不就崩坏了吗？抱歉，宿主，涉及核心剧情，暂不开放哦。你这坑爹系统，那你能带我离开这儿吗？这个还是可以做到的，我现在就带你出去。打一下。行了，走吧，系统。
手机本呢？这系统就不知道温柔点。哎，出来了，第一个闯过迷仙阵的人。怎么会这样？霍明轩，他怎么会是第一个闯关成功的人？不对呀，按照前世的发展，他的心魔十分难对付，他怎么那么快的就出来了？哈哈哈哈！不愧是天赐的仙骨之人呐，想必他的内心一定是十分纯净，所以才会快速的克服心魔呀。不愧是身怀仙骨的霍明轩啊！之前这个欧阳宇还夸下海口，说要将霍明轩踩在脚底，这下打脸了吧？要我说呀，蓬莱仙子当时是不应该收这个费用，除了给蓬莱丢脸，还能干什么呀？轩儿妹妹怎么还没出来？按理说她是重生，而且还得到了金莲子重新淬骨，现在修为不差，怎么这么久还没出来？既然我的门已经过了，那我是不是可以打开她的门去看看？我记得她进的是这扇门。太好了，还没有人出来，我第一！哎，我第一啊！蓬莱仙子啊，这迷仙阵还能一起过啊？可以是可以，只不过同行通关，其中一个人必须快速通关。从古到今，能够同行通关的人极少，所以这条规则一开始我便没说。不会吧？爹，你不能死啊！你死了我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？爹，好孩子，爹恐怕是不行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的活下去。不，爹。为什么？我们剑宗到底哪里对不起霍明轩，还要杀我们剑宗满门？月儿，千万不要被仇恨蒙蔽了。明轩的，这不就是小说里原主念了小青梅满门的剧情？原来这就是小青梅的心魔。霍明轩，我要把你挫骨扬灰！我要把你挫骨扬灰！明轩死！霍明轩死！霍明轩死！我的天，魔气入体，小青梅马上就要被心魔吞噬了。系统，我该怎么办？解铃还须系铃人，宿主靠你自己了。什么？这坑爹的系统！既然他进入了墨渊的心境，那我便去墨渊的心境看看。这不是上一世剑宗被灭的情景吗？为什么墨渊的心魔会是这个？难道说他和我一样也是重生的？我也没有丹药啊，算了，拼了！月儿妹妹，快醒醒！这是幻境，你不要相信。幻境？没错，你看我是谁？我是明轩哥哥。我们现在在迷仙阵之中，千万不要被心魔所影响。心魔？对，你看，我是你明轩哥哥。我明轩，我要杀了你！系统，这样下去我的灵力会耗尽的，你赶紧给我支个招啊！宿主，你可是身怀仙骨的，仙骨至纯至净。你现在把全身灵气聚集到丹田，然后上去抱住他。抱住他？他现在这个样子，我要上去抱住他，他不得把我舌头活剥了？宿主，请相信你的系统。算了，斯巴达火马叶。
别吵我，别吵我，别吵我！哥哥，哦，是我，月儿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月儿好像不行。哎，月儿！哎，算了，先回去吧。蓬莱仙子，月儿在幻境里被心魔侵蚀的太严重，请你赐药。云轩，哥哥，我出来了。对啊，你忘了，我把你带出来的。刚刚哥哥岂不是都看见了？他会这样想？怎么了？是不是还有哪不舒服呀？啊，没事。师尊，我看这闯阵的人大多都出来了，咱们公布结果吧。这对呀，蓬莱仙子，你就赶紧公布名额吧。冰瑶，你看着吧，第一名肯定是我。还是等蓬莱仙子公布结果吧。安静。接下来由我宣布本次沐浴节的排名。第一名，剑宗霍明轩。什么？不是第一名怎么可能是霍明轩啊？我出阵的时候明明看到什么人都没有啊！第一名应该是我啊！欧阳兄，人家霍明轩早就出来了，只不过是去救小女友罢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们几十双眼睛都看着呢，还能作假不成？蓬莱仙子啊，这接下来是什么？你就赶紧说吧。第二名，蓬莱岛，欧阳宇。我怎么能是第二名啊？欧阳小友啊，你资质平平，能取得第二名已经是非常不错了，你可不要急于求成啊！可是，为什么我前面的偏偏是霍明轩？第三名，青云宗，赵冰莹。哎，冰瑶，你第三名啊？那这样你是不是就能在蓬莱岛多待几天？你也不错，都已经超过我了，看来我还需要更加努力才行。冰瑶，等你泡了那仙池之后，你的实力肯定会大涨的。第四名，清虚，陈广志。第五名，昆仑，赵国涛。哦，第六名，剑宗墨渊。太好了，月儿，第6名，你可以借蓬莱仙池升阶了。对啊，多亏了哥哥，才没让我们剑宗丢人。哦，对了，蓬莱仙子，你好像忘了件事儿吧？这个人又要打算耍什么花招？要不是这里有仙门百家，本座早就了结了你了。今天仙门百家都在，我谅你也没有胆子能忘。你说本座还忘了什么事？你忘了给我们剑宗道歉。你说什么？霍明轩，你不要得寸进尺，也不看看我师尊是什么人物，你们剑宗是什么身份？欧阳宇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剑宗虽然不是仙家，但也是4大宗门之首。你说这话是瞧不起我们剑宗吗？莫言小姐误会了，我没有看不起剑宗的意思，我的意思是这样有损我师尊的威严。这话说的好听啊，难道我们剑宗的面子就可以随便踩踏了啊？在入阵之前，我和蓬莱仙子做过约定，倘若我入阵出了事儿，那和蓬莱没有半点关系。但倘若我闯阵成功，那蓬莱仙子就需当着仙门百家的面向我剑宗道歉。这件事儿确实是当着我们这么多人的面说的。对呀，蓬莱仙子，你就给小辈儿道个歉吧啊！蓬莱仙子，你该不会想当着仙门百家的面毁约吧？哼，怎么会呢？先前是本座出言不当，今日在此向剑宗表示歉意。行了，既然排名已经出来，那大家就跟我一起出发去仙池吧。太好了，等我用这蓬莱仙池洗过体内污秽，我就可以升阶了。等一下，还有事？蓬莱仙子，我若是没记错，这沐浴节第1名可以额外提一个要求，对吧？提要求？哼，霍明轩。终于露出真面目了吧？你是想借着这个第1名贪恋的向本座索取好处吧？
上辈子你可是花言巧语骗走了我许多的天才地宝，霍明轩，我倒还真有点期待了。但我记得之前的沐浴节，确实有这些规定。哎呀，不过他们就是想要一些天才地宝，丹药仙果罢了。霍明轩，你不会是想借此机会取走我蓬莱的天才地宝吧？非也。哥哥到底想干什么？他不会像上世一样和这蓬莱仙子扯上什么暧昧关系吧？霍明轩，你说吧，你想什么要求？蓬莱仙子，我想借仙府的轮回镜用。什么？你想借轮回镜？他借轮回镜。干爹说了，这世上只有轮回镜才能看到当年发生的事。既然这蓬莱都来了，怎么能错过这次机会？蓬莱仙子，没错，我可以摒弃进仙池的机会，只为借轮回镜。看来是我误会哥哥了。哎呀，这轮回镜可是蓬莱至宝，怎么会随便借呢？这轮回镜可窥过去所有之事，不过施法之人将会消耗极大的修为啊！霍小友，我看你还是趁早收回这个要求吧。不行，我想知道的事儿，只有轮回镜可以告诉我，所以还请蓬莱仙子借于在下。万无可能！啊，他不问我要天才地宝，却问我借轮回镜。哼，霍明轩，这辈子我真是越来越看不透你了。莫非他察觉到了什么？天爷，我就是想借轮回镜查一查我父母，这蓬莱的疯女人到底给我脑补了什么？为什么不可以？第一名不是可以向蓬莱提要求吗？这轮回镜我们又不是带走，只是借用一下而已。这轮回镜乃是我蓬莱至宝，万不可借给外人。当真绝无半点可能。倒是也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入我蓬莱，做我的弟子。哎，你听见了吗？我记得之前资治大会，蓬莱仙子就看上了霍明轩这个苗子，只可惜霍明轩坚守本心，不肯加入蓬莱，所以啊，才收了欧阳宇这个废物。你说这次霍明轩该不会答应了吧？这要是答应了，这欧阳宇该不会被赶出去了吧？师尊，您可断不敢收他呀！您忘了，他之前几次三番的顶撞您，您要收了他，以后指不定还能干出什么欺师灭祖的事呢。我看霍小友不是这样的人，毕竟当初他可是以死明志啊。师尊，请您一定要三思啊！他这种人，判一次就会判第二次。为师自有定夺。霍明轩，你可愿入我蓬莱？不会吧？难道重来一世，哥哥依旧跟上一世一样选择蓬莱，抛弃剑宗？不，我绝对不能让哥哥入蓬莱。哥哥，以我婚期将至，你是不会抛弃渊儿的，对吧？当然了，我绝不会加入蓬莱。这蓬莱还有个女疯子呢，我躲都来不及。再说，马上就要和渊儿妹妹成亲了，我更不可能背叛剑宗。还好哥哥没有动摇，要不然为了阻止后面的悲剧发生，我也就只能杀了你了。我霍明轩，此生只愿扎根剑宗。趁着这仙门百家都在，我就再宣布一件事儿。过几日呢，我霍明轩和墨渊就要在剑宗举行婚礼了。届时欢迎大家都来喝酒啊！啊！恭喜你啊，只是可惜当初没能把你抢回来。赵小姐，你可真会说笑啊！这资治大会，我就看两位感情深厚。如今这喜事将近，到时候我一定来讨杯喜酒啊！各位仙家要来，是我剑宗的荣幸。恭喜啊，成亲！他这样薄情寡性的人，居然愿意成亲。上
上辈子，无论我提了多少遍，他可都是找理由推辞的。恭喜啊，至少你成了亲，冰莹就不会对你念念不忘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仙子啊，我们是不是该前往仙池了？走吧。嗯。诸位，这里呢便是我蓬莱的仙池了。那都在一起泡吗？自然不是，女子这边，男子呢这边。各位请便吧。我有话对你说。你离我远点，我对男人不感兴趣啊。这可是男主后期大佬，本来之前就有些矛盾，我还是离他远点。谁对你感兴趣了？那你来干嘛？我是想对你说，你别得意太早，早晚有一天我会超越你的。莫名其妙啊！师尊说了，我是剑魄体质，以后天下的剑都得对我俯首。霍明轩，要不是在这蓬莱地界，我恨不得现在杀了你。怎么跟男主的梁子越结越大？我不是可以避开了吗？难道这就是剧情的力量？算了，反正他也不敢让我死在蓬莱。之前系统让我完成角色宿命，可我看短剧的时候，这角色最想完成的就是帮家人复仇。可是轮回镜没接到。系统在吗？我在，宿主。你说我这没接到轮回镜，是不是就查不到杀害我父母的凶手？我就是个男配角，男主正道路上的一个大一点的炮灰，说不定编剧根本就没写过这个身世。宿主，我可以帮你调取这段内容。哦，你把轮回镜投出来了？不需要轮回镜。不需要？那你需要什么？需要你去一趟隔壁女汤池。什么？不行啊，这不是耍流氓吗？这传出去了，我还要不要做人啊？那就没办法了。等一下，真的只能去女汤池吗？是的，而且必须要在虚实过去。虚实，那晚上7、8点，当时应该也没人了吧？大家都休息了。女汤池没人，那去一趟好像也没事。就让我去。这女汤池怎么那么大？到底是哪一间？这大晚上怎么还有人来洗澡？怎么会是这个女罗刹？她之前不是一直想杀我吗？不行，我得赶紧跑。宿主，你不能走。不跑难道等死吗？你这系统真是害人精啊！宿主放心，仙门极其重视名声，他是不会让你死在蓬莱的。所以我来这是要干什么？不会就是为了看这个女罗刹洗澡吧？当然不是，宿主，你的任务是调戏蓬莱仙子。啊！真耍流氓啊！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我是正经人，耍流氓这种事我不干。宿主，你难道不想解锁你父母的剧情吗？可是，系统有没有不玩命的方式解锁剧情啊？没有，宿主加油！狗系统！是谁？啊！看不到我，看不到我！出来！不见棺材不落泪呀！
怎么在这儿？这蓬莱仙子，我说我是梦游来的，你信吗？找过去。霍明轩，我还以为这一世你真的不一样了呢，没想到还是这般轻浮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我得马上赶路！蓬莱仙子，这就是个误会，我现在马上就别捣动。起开！起开！仙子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都怪那妖狐！霍明轩，你竟敢如此欺辱本座！仙子，我没有欺辱你，我真不是有意的，而且你也看到了，是风把我吹倒的。花言巧语，你若不是存心欺辱本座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他果然还和上一世一模一样，说不定他对本座还有那种龌龊的想法，一边和他的小青梅打得火热，一边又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着来调戏本座。我的天哪，这下真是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下次我出现在这儿，这是……你看，你自己都憋不出来了吧？我没有憋，我只是不知道怎么形容。我当时在修炼，突然间看到了一个可疑的人影，我跟这个可疑的人影一路跟到了这儿。我蓬莱仙岛能有什么可疑人员？我看那个可疑的人是你吧，霍明轩。今日你欺辱本座，我杀了你，难消我心头之恨。系统，你不是说他不会杀我吗？够系统，关键时刻不吱声，我可不想现在就变炮灰呀！我顶不住了，以我现在的修为，怎么可能打得过仙门大能啊？系统，你赶紧出来呀！这不饶命！不行，现在仙门百家都齐聚蓬莱，若是我现在出手杀了霍明轩，我蓬莱岛千年的声誉岂不是要毁于一旦了？滚！仙子，我这就滚！哥哥，怎么你还不滚？没想到你居然是这样的人！后来仙子，我改日再来给你道歉啊！月儿妹妹，月儿。霍明轩，本座一定会杀了你，还有你那个碍眼的小青梅，我也会送下去陪你。月儿妹妹，月儿妹妹，月儿妹妹，你听我解释啊！你们俩都大被同眠了，还有什么可解释的？哎，恭喜宿主墨渊伤心值达到40%，奖励尘封的过往。啊！好啊，系统，你算计我！你是不是知道月儿要来，所以你才让我去你那吃的？是。你真是把我害惨了。所以说，那妖风也是你刮的？是的，宿主。我真是谢谢你啊！宿主，还不是你推进任务太慢了，我只能帮你一把。你那是帮我，那简直是害我！哎，算了，我得赶紧去找月儿解释，不然他又要杀我怎么办？月儿妹妹，你在吗？月儿妹妹，我知道你在里边，你别不说话呀！那你叫我说什么啊？月儿妹妹，我都是误会，你让我进去，我跟你慢慢说嘛。你都看得清清楚楚，他就是看上了蓬莱仙子，耍流氓都耍到女汤池里了，不可原谅。他就是看上了蓬莱仙子，耍流氓都耍到女汤池里了，不可原谅。你们俩都大被同眠了，还有什么可解释的？什么大被同眠？都是冤枉的。月儿妹妹，你听我解释啊。哥哥对你的爱你也看见了，这辈子他维护你，维护爹爹。
这一世他对蓬莱仙子的交际也确实不多，是你自己带着上一世的偏见先入为主了。你应该听他解释的。那好吧，听你一次。月儿妹妹，你终于可以跟我说话了。说吧。我总不能说我是被系统坑的吧？这太扯了。算了，我就小小的撒个谎。是这样，都是误会。我原本是想在房间修炼，突然间看到一个黑影，这个黑影很可疑，我就跟上去了。没想到跟着跟着就跟到女汤池了。那你是怎么跟到澡池里的？是这样，我跟到女汤池之后呢，这个黑影就跟丢了。你也知道那个女汤池很大，然后我就迷路了。这个时候我就看到了这个蓬莱仙子，原本我是想悄悄的走的，哪知道这个时候突然一阵妖风吹过来，把我吹到了她的身上，所以就你是说你被风吹到她身上的？没错，我发誓，事实就这样。你是说你被风吹到她身上的？没错，我发誓，事实就这样。嗨，我怎么那么倒霉？那蓬莱的女罗刹差点杀了我，逃过一劫。月儿妹妹又误会我，月儿不相信我，要跟我退婚，可怎么办？我真的不能没有月儿。原来哥哥那么惨，我还误会哥哥跟他闹别扭，我怎么那么坏？我应该相信哥哥。月儿妹妹，你知道的，我的心里只有你。好了，我相信哥哥。只是那黑影怎么回事啊？这个黑影，我也不知道，没跟上嘛。哦，对了，月儿，这么晚了，你不睡觉，你出去干嘛？哎呀，我本来准备睡的，可是在拆发室的时候才发现，哥哥你送给我的簪子不见了，所以这才出去找的。嗨，多大点事儿，一个簪子而已，等我回去再给你买一个新的。现在时候已经不早了，明天沐浴节就结束了。你早点睡，咱们明天去刺青。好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这一天可真累啊！系统，宿主我在。你之前不是说我得到了什么尘封的过往？赶紧调出来我看看。数据加载中，请稍等。请宿主坐好，即将进入时空间隙。这就是我父母啊？是。今天必须抓住这魔教的小妖女！孔飞鸿，你可是天下第一剑神，真的要与这魔教中人同流合污吗？我母亲是魔教中人，是魔教圣女。短剧里那个天资卓越，但是最后走火入魔的魔教圣女。怎么样？他们没有追来吧？没有，这个地方暂时还能住几日。我们颠沛流离，倒是苦了孩子。对了，儿子还没有名字，给儿子取个名字吧。不如就叫霍明轩。霍飞鸿，你可是正道剑修，怎么能和这个魔教妖女苟合在一起？欧阳正华，你我并无恩怨，你又何必苦苦相逼？邪魔歪道，人人得而诛之。
都说北有飞鸿，南有欧阳。呸！这天下人能不能把你这个与妖女苟合的人跟我相提并论？系统，还想跟我爸妈玩的动手吗？宿主，这是昔日印象，无法做出任何改变。妖女中我的毒镖，必死无疑。撤退！苏苏，坚持住，我带你去找大夫。此毒只有蓬莱仙池可解，此需蓬莱千里之远，我可照顾好我们的孩子。叔叔！照顾好我们的孩子。叔叔！大哥，二弟，快起来！大哥，你愿意帮我的吗？二弟，你的伤还没有好，就去复仇。你再者说，明轩这孩子怎么办呢？杀妻之仇不能不报。大哥，此行我九死一生，明轩就托付给您了。大哥，以后别让他修道了，也别告诉他生事，就让他平凡的过一生吧。这本天罡36剑也托付给您了。哎呀，二弟呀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女子让你走到如此地步啊？非凡人也。大哥，我爹应该想不到，就是因为孟浩天什么也不说，什么也不叫，才导致原主性格扭曲。不过还好，现在我才是霍明轩。霍飞鸿，我只杀了妖女一人，你居然灭我全家满门！苏苏虽然是魔教中人，却为生来为儿女，自诩名门正派，却不分青红皂白，独家杀手。像你这样的人，留在世上何用？爹，走！快跑！来！所以说，我跟男主有血海深仇。是的。我不行，这下太大了，我得消化你。我以为你现在不知道我是他仇人的儿子了。他不知道。那就好，不然我真怕他明天就来砍了我。我还不想这么早就下线，我要他下官呢。宿主，不要忘记你的任务。哎呀，知道，完成角色宿命，防止世界崩坏，还要伤透墨渊的心。不过我这角色宿命也太笼统了点吧，能不能给详细点？抱歉，涉及核心剧情，暂不开放。哎呀，又是这话，能不能换一个？就行了，我得睡了，有什么事明天再说。这几日多亏蓬莱仙子的盛情款待，
这沐浴节已经结束，我等也就不打扰了。客气了，道长。大家同是仙门，免不了以后还要打交道。好，啊，告辞。仙子，月影，你不在蓬莱再多待几日吗？够了，宗门还有诸多事务要处理，我得赶紧启程了。仙子，晚辈告退。这些日子多谢仙子款待，我和哥哥也要回剑宗了。下月15就是我们的婚宴，到时候您可一定要来，也好让我们尽些地主之谊。自然，只是墨渊小姐，我劝你以后好好的看好你的未婚夫婿，免得他做出一些有辱剑宗我们的事。仙子啊，那天的事真是个误会，我本无意去那儿，我也没有想到你会去那儿。不过终归是我冒犯在先，我给您赔礼道歉。既然蓬莱之旅已经结束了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霍明轩，你以为轻飘飘的几句话就能抹去对本座的羞辱吗？哼，休想了！徒儿，师尊我在。记住，要等他们出了蓬莱岛的地界。明白。月儿妹妹，这蓬莱离咱们剑宗那么远，咱为啥不御剑飞回去？爹爹说了，咱们年轻正是锻炼体魄的好时候。你说这干爹也真是。明轩哥哥，怎么了？来者何人？别躲躲藏藏的！别躲躲藏藏的！没想到被你们发现了。阁下是谁？为何拦我去路？霍明轩，今天你不把命留下，就别想走。上！明轩哥哥，这些杂鱼还不需要你来。你是谁？你就是霍明轩吧？你认识我？看来没找错。那边的，刺杀也得讲先来后到吧？刺杀？都给我上！霍明轩是我们的，休想抢走！明轩哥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不管怎么样，先跑！明轩哥哥，我看后面那波人好像是来帮我们的，没什么恶意。你是认识了什么势力吗？没有啊，我也纳闷。算了，月妹，外面太危险了，咱别锻炼什么体魄了，该御剑回去吧。好，都听哥哥的。弟弟，渊儿、明轩，你们怎么这么快都回来了？是不是偷懒御剑回来的？爹爹，渊儿再不御剑就要被欺负死了。明轩欺负你啦？干爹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欺负渊儿妹妹呢？是我们刚出蓬莱地界就被人刺杀了。什么？你们刚走出蓬莱地界就遇到了刺杀？是的。不过后来又来了4个人，看上去不像是一伙的。他们都是冲着你们来的？这第一波人是刺杀我，但是第二波人就有些奇怪了。他先是确认了我的身份，然后就跟第一波人打起来。对，不仅对我们没有恶意，反而还有帮我们的意思。真是奇了怪了！你说他们要帮你们，那为什么要伪装呢？那第一波人，明轩、渊儿，
你们最近有没有得罪什么人呢？得罪的人，不会是蓬莱那个女罗刹吧？还能是谁？就那蓬莱仙子呗。渊儿，话可不能乱说呀，毕竟是仙门，万一不是坏了人家的名声，我们怎么担得起呀？后边知道了。好，没事，你们能平安回来就好。这事儿以后咱们慢慢查啊。你们的婚期将至，正好啊，趁着这段时间好好的准备准备。爹爹，我没问题。干爹，我也没问题。怎么还叫干爹呀？爹，哎，好。什么？你是说有另一拨人帮着霍明轩跑了？是的，不知道什么势力，他们做了伪装。霍明轩他能有什么势力？剑宗？不可能，剑宗不可能知道我们的计划，并且剑宗离我们蓬莱岛有万里之远，最快也得3天。师尊，咱们接下来怎么办？我教给你的心法练得怎么样了？烂熟于心。此心法可以帮你强化剑魄体质，等到剑魄大成之时，什么绝世仙剑、天赐仙骨，在你脚下那都是蝼蚁。等到霍明轩大婚之时，给他送上一份大礼。是。霍明轩，上辈子你骗我感情，抽我仙骨，毁我蓬莱仙岛。这辈子这些你虽然都没有干过，但是我就是见不得你好。凭什么你能幸福？你想和你的小青梅一生一世，我偏不让你如意。魔教群龙无首多年，如今终于有了少主的消息。这次我们一定要把少主请回魔教，振兴我魔教。迎回少主，振兴魔教。听说这个月15，少主要大办婚礼，就在此时，迎回少主，杀光正道。迎回少主，杀光正道。云星哥哥，来，你看我穿这件好看吗？好看。你根本都没正眼看我，我都不在意渊儿。没有，我怎么会不在意你呢？我只是在想点事儿。怎么了？你还在想刺杀的事儿？是啊，对于这第二拨人，我有个猜想。啊？是谁啊？我总不能说我怀疑的是魔教的人吧？魔教不是20年前就销声匿迹了吗？哎，月儿，我还有点事，先出去一趟。你慢慢选衣服啊。明轩哥哥什么时候和魔教产生关系了？系统在吗？我在，宿主。今天救我的人是不是魔教的？抱歉，涉及核心剧情，暂不开放哦。你说你能干点什么呀？不过我觉得吧，应该就是魔教，毕竟在短剧上都说了，这魔教虽然销声匿迹，但是一直在暗暗积蓄势力，寻找他们流落在外的少主，而且我妈又是魔教圣女，这我就不得不怀疑了。抱歉，涉及核心剧情，暂不开放。你能不能换个说辞？不过今天追杀我的人应该就是蓬莱仙子派来的，而且那领头的太像欧阳玉了，这俩人都太恨我了。算了，不想了，毕竟我就要过上老婆孩子热炕头的美好生活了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
礼成。月儿，你今天真美。太幸福了，我真的嫁给哥哥了。等签下了道侣契约，哥哥就永远是我的。诸位，感谢各位今日不辞劳苦来参加爱女渊儿和贤婿明轩的新婚庆典。霍宗主哪里话呀？霍小友天资无双，能够觅得良缘，也是我修仙界的一大喜事儿啊！我昆仑特来祝贺两位新人喜结连理，送上昆仑雪莲一株。据说这昆仑雪莲具有续骨进精的作用，昆仑圣使有心啦！我请徐山送上千机暗匣一把，这可是防身的好东西呀！请曲道人，老朽代表他们小两口谢了。不愧是仙门，送的东西都是天地质朴，真是赚翻了。不知道蓬莱仙子送的什么礼物啊？你们二位送的贺礼都如此的贵重，但我也不能拖了这仙门的后腿啊！徒儿，拿上来吧。你们别看这只是一个小小的瓶子，这里面装的那可是仙池的仙水。那不就是洗澡水吗？哎，非也非也，这里面装的是仙池本源的水，你们泡的那是仙池外源的水。这本源的水若是泡了，我怕本次参加沐浴节的小辈们都承受不住。这仙池本源的水只需喝下3滴便可洗髓。这竟然是能让人进节的宝贝，多谢蓬莱仙子赐仙水啊！不必多谢，二位新人不如用这仙池的仙水做个交杯酒如何？这女罗是到底打什么算盘？这怎么还怕我带来的东西有毒吗？仙子送的东西怎么会有毒？我们喝。诸位，吉时已到，有请二位新人签署道侣契约。现在签了道侣契约，哥哥，你要是敢背叛我，那你就等着天打雷劈吧。契约已成，二位若有违心之举，日后必受天雷反噬。这契约居然还有这功能，这样就再也不怕别人抢走燕儿妹妹了。诸位，请入座用席吧。好，等等。魔教还没有送上贺礼呢。魔教的人不要这么搞我嘛！魔教的人怎么来了？20年前魔教的圣女被杀，他们不该早就销声匿迹了吗？你说这剑宗不会跟魔教有什么关系吧？不能吧？我剑宗与你魔教从来没有交集，请你们几位回去吧，礼物我们不收。魔教妖人今日不请自来，是何用意？我仙门今日可都在，不容你在此放肆。我是魔教护法，我们此次来也是为了给新人送贺礼。你可听见？他们是来送礼来了。这剑宗不过真的跟魔教有关联吗？我们与魔教妖人没有交集，不要你的贺礼。我们此次来是为霍明轩而来。我不认识你们，你们别来送礼啊！贺礼。魔教令牌，难道明轩的身世被发现了？这不是魔教令牌吗？魔教妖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魔道妖人在我等仙门面前墨耍花招，请少主直令回归，状我魔教！状我魔教！明轩哥哥，他们为什么喊你少主啊？我也不知道，
你们肯定是认错了。你身上有魔教圣女的气息，我们绝不会认错，你就是我们的少主。霍明轩，居然是魔教少主！哎，不是少主，不是少主，你们认错人了。我们不会认错，请少主接令。意想不到的惊喜。莫宗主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霍明轩不是你的义子吗？怎么变成了魔教少主？莫浩天，这孩子的身世你早就知道了吧？你却把他气息封印，害我们找了20多年。你说什么？老朽听不懂。魔教妖人，霍小友可是身怀仙骨，怎么可能会是你魔教中人？这就要从我们少主的身世说起了。莫浩天，霍飞鸿的名字你不陌生吧？霍飞鸿，天下第一剑仙。霍飞鸿是你的结拜兄弟，而霍明轩就是霍飞鸿的孩子。霍明轩是霍飞鸿的儿子。对呀，他们都姓霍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莫宗主，这天下第一剑仙竟然是你的结拜兄弟，这事你怎么瞒得这么好啊？魔教妖人胡言乱语，这我何须胡说？这事虽不大，但也有人知情。对，这事我知道。当年这2位还是在我家桃园结拜的。天下人皆知，霍飞鸿当年和我魔教圣女相恋，可惜霍飞鸿他不中用，把我们魔女拐走之后，他护不住她，却给我家少主进行了封印，压制了血脉。要不是我们家少主得道仙骨，破出了封印，到现在还找不到您呢。我不是少主，不是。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你们能别在这个时候再砸场子？难道这霍明轩真的是魔教的后代？若是魔教后代，那我们仙门可就留不得你了。不行，你们不能伤害哥哥。我霍明轩是剑宗的霍明轩，不是你们魔教的。少主，魔教才是您真正的家呀！少主，跟我们回家吧。我和哥哥已经签了道理契约，他是我墨渊的人，也是剑宗的人，你们不能带走他。没错，林轩是我的干儿子，你们不能带走他。关门，关门，关门。哼，带不带，你们说的还不算。诸位，此子是魔教血脉，自古正邪不两立，今天就将他就地诛杀。可是这霍小友并未做过恶事，我们就这样喊打喊杀，这不是我们仙门的做法呀！难道要看着魔教血脉在我们眼皮子底下溜走吗？此子身怀绝世仙剑，天赐仙骨，日后长成必成为仙门的大患。风寒仙子，你也太看得起我了。再说了，我霍明轩绝不会干那些惨无人道的事。这女罗刹又开始，我就知道她就没安好心。你们要伤害哥哥，就先从我墨渊的尸体上踏过去。都别讨论了，这霍明轩归我。这欧阳宇怎么跳出来了？20年前，欧阳家灭门惨案，凶手就是霍飞鸿啊！霍明轩，20年前你父亲灭我欧阳家满门，父债子偿。今天我要让你霍明轩为我欧阳家满门冤魂偿命。当年的事是你父亲杀我母亲在先，我父亲杀你母亲一人，可你父亲却灭我满门，这笔账只能算在你头上了。不准任何人伤害哥哥，不准任何人伤害少主。列阵！等一下，我不承认是魔教少主，我不需要你们的帮忙，退下。啊！这居然是上古记载的剑破体质！不可能！加上我上一辈子的修为，应该是吊打欧阳宇才对。为什么我觉得力不从心？月儿，莫宗主，我们应该给年轻人留一些表现的机会。我们应该给年轻人留一些表现的机会。月儿，不要逞强。来，欧阳宇，你不是要跟我复仇吗？好，我跟你打。
我要是输了，甘愿受死，但这件事儿绝不能牵连剑宗。好啊。为什么我感觉我的修为正在慢慢流失？嘿，这剑魄体质，周身剑球不起，难以近身啊！哥哥，轩，你都干了什么？结阵！啊，这是传送阵！元儿、明轩，你们快走！少主，都给我追！蓬莱仙子，你的徒弟把我的女儿女婿弄到哪里去了？莫宗主别慌，我追去看看。胡远远，你把元儿放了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，祸不及妻儿。放了他，我怎么逼你乖乖就范？霍明轩，我倒要看看这个小青梅对你到底有多重要。那你要怎么样才能放了元儿？我要你偿命，我让你跪在我们欧阳家的墓碑前磕头认错。哥哥不要！莫小姐，我可提醒你，这个霍明轩呢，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人渣，你可不要被他给迷惑了。霍明轩是什么人，我比你更清楚，不需要你来提醒我。前2天呢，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呢，我知晓了未来之事。这个霍明轩他就是个人渣，你跟他在一起的结果就是满门被灭，你也不会希望你们剑宗的100年基业毁于一旦吧？这个欧阳宇是什么来头？怎么会知道我上一世之事？不对，这一定是蓬莱那个女疯子告诉他的。放屁！我哥哥是什么人我清楚，他对我弟弟是什么态度我也清楚。那咱们敢不敢打一个赌啊？我就赌他霍明轩为了自己活命可以放弃。你们刚才喝的那杯交杯酒已经控制住了你们的内力，你们2个今天只能活一个，选吧。就知道，你们可真卑鄙啊！虽然不想哥哥出事，可还是想看看我在哥哥心里是什么地位。选吧，我赌你会输。霍明轩这种人渣，真的会为了别人牺牲自己吗？虽然我不是真的霍明轩，可是这小青梅对我真的很好，而且她还是我拜过堂的老婆，怎么样我都不能看着她出事。你真的愿意为了她去死？没错，你想我怎么死？哥哥不要！既然如此，你就自废经脉，再去我的父母碑前自裁谢罪，我就放过他。哦，他就这么答应了？哥哥不要！哥哥把我看得比他的命都还重要，不行，我不能让哥哥出事。你要是敢自废经脉，那我现在就养伤自尽。你们2个到底谁死想好了没有？我死！你们2个倒是情深，这么下去不是办法。对了，我身上带着清虚老道松的千机暗匣，可是渊儿妹妹挡在面前怎么办？那也只能……你干什么？你再往前走一步，信不信我接过了他？别，我只想说，我死，你放了渊儿。渊儿妹妹，待会儿我会用千机暗匣偷袭她，待会儿我喊你蹲下你就蹲下。哥哥的嘴没有动，所以哥哥早就知道了先生的事儿。你一直在骗我。渊儿，我是真心，没有骗你。我们先出去，其他的等我回去，你怎么罚我都行。你们2个干嘛呢？瞪眼玩呢？渊儿，蹲下！有耻！你别偷袭我！这叫兵不厌诈。所以你一直都听得见。月儿，咱们先回家。月儿，小心！明轩哥哥，明轩哥哥，你怎么那么傻呀？月儿，我对你是真心的，你相信我。不过这样你就能改嫁了。不，我不要改嫁，明轩哥哥，我不要改嫁，你不要生。
你不要恭喜宿主完成角色宿命，以后墨渊伤心值到达100%，完成任务。太好了，我终于可以回去了。哥哥，你醒了。明轩，你知道吧？你昏迷了7天7夜，我们都担心死了呀。我不是死了吗？宿主，您的仙骨破碎为你挡住了那一招，所以你还活着。我不是完成任务了吗？可是你没有死透啊，所以您还是回不去。我底牌都塌了，你跟我说回不去？明轩哥哥，你到底还有多少事情瞒着我？这下真完了。